away from the chaos of metropolis, Joseph Margraf and his wife Li Mingguo settled in Yunnan's Xishuang Banna and established their home, Mekong Hill Garden, on the Lansang River. The couple transformed the land into a private garden with more than 600 varieties of plants, but they are not satisfied. They even get permission to establish a conservation zone. Today, with forests restored, a totally independent, vibrant ecosystem has been established on the mountain. Restoring Paradise, coming next on CCTV News. Mekong 山庄 15年 到现在， 每个角落都是如此熟悉。 我跟先生当时打造这个园子， 要做一个完整的热带雨林的生命景观系统， 我们就在湄公河边， 澜沧江边。 当年这个地方一定曾经是百万大象繁衍的地方， 它一定是繁茂的雨林。 我们到现在为止， 我都不敢讲， 我这是完全的雨林的生境。 我只能说它， 无限的去， 我们能够无限的让它去接近雨林。 怎么样它接近呢？ 我们让它的那个微气候呢完全的能够还原，然后从顶层层冠到地背，它中间都有丰富的一个层次。 Mekong Hill Garden is located in Sichuan Banna in southwest China. In its 28 acres, more than 100 species of plants are to be found. 这个花园的很多 80% 都是从种子繁衍的， 所以你无法想象当年一棵树都没有。 而且如果是我引进了一棵树的话，一个比如说小树的话，我都会对这棵树，哎呀，忏悔的不得了，因为人挪活树挪死嘛。我在底下有一棵榕树，那棵树是我唯一一个觉得是救了它的。那棵树是长在一个房子的外立面墙上，包着一根注水铁管，就它心里面就铁石心肠。然后那个大楼要被取消掉了，然后那棵树就是被丢弃一边。 然后就把它请回来，然后栽在那里。现在它长得是我们这个园子里最大的一棵。我们用那个气生根给它一些条件，它长成了一个独木成林。刚拿来的时候就这么大一点，这么大一点。这多少年？14年。这个树无限可能。我们把它种好了，好像我是他们的孩子，那才能繁复嘛。我老了，他们得养我。 除了自然保护区，基本上都是大面积单一种植的橡胶树。这是个目前暂时改变不了的状况。一旦老百姓或者厂子把这些树种下去了，它是不会很快得到收益的。现在7年以上才能够割胶，但是它总是很明确的一个收益。只要大家知道这个东西能够赚钱，大家就有积极性，而且知道这个市场是稳定的。 像橡胶工业就是汽车工业、石油工业的基础，我们这算是第一生产车间。那老百姓他肯定是要走经济价值这个实现的这条捷径。他们觉得橡胶有人收，茶叶有人收，甘蔗有人收，这就是三大经济作物。那这三大经济作物呢，它所占据的这块土地西双版纳呢，它是其实是生产 5000多个作物种的地方，那么如何在生态生物多样性保护和平衡，以及生产价值之间产生一个平衡，这个就是我老百姓无法去考虑的。
天子老班章的这个基地呢，总面积有6666.6亩。那么前面我们面对的这一块呢，就是我们的苗圃，前前后后遇过60多种不同的物种。现在今年的雨季来，很多都可以下地了，就可以移栽了。啊，叫鱼肝子是非常重要的一味药，清火解毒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物种。好吧，宝贝儿，你好好长，不仅要定根水，还给它定心呢。没事，给它种之前跟它说说话，那就好了。Dear Zep, we are all here, come to see you. I want you be with us and bless us all, and Tianzi.The idea of restoring the rainforest came from Li Mingguo's husband, Joseph Margaret, a German ecologist. Known as the father of rainforest restoration, Margaret lived on an island in the Philippines for 10 years, turning it into a model rainforest with a varied community of plants. In 1999, he was appointed head of a specialist team sent to Sichuang Banna for a project to restore and protect the rainforest.Li Mingguo was a newspaper reporter who had spent 10 years traveling through Tibet, Nepal, and Egypt. She and Yosef met at a party. Because I wonder how I could be part of your dream. It won't be part of my life. 所有媒体采访他，他都会说一句话：我用了半个世纪等了一秒钟。你要问他，你们说说你们的爱情故事，他说很短。没有爱情，不是像求婚一样。他说我不能承诺给你很多财富，但是我可以给你无尽的花朵。Joseph was 47 and Mingguo was 30 when they married, 4 months after their first meeting. Mingguo readily agreed to her husband's suggestion that they set up home in a rainforest. 当时他跟政府的官员就聊起来，他想在版纳安个家。当时来到这里，第一眼他就看上了一片橡胶林。他说：“正是这样子，我们把这片橡胶林还原成雨林的花园，因为这在坡地，这是没有人要的。旁边那边还是个坟地，但先生说，在欧洲，坟地墓园都是在城市最好的地方，而且他们是世界上最安静的邻居。他说，有这样的邻居，你应该感到高兴才是。然后我们就开始把原来。”湄公河边、澜沧江边曾经有的、有史可查的原生境的树种给请回来，那所以这里面就有什么江边刺葵啊、榕树啊、棕榈啊，那最后能够请回来就是兰花咯。它就不能长在单一种植的橡胶林里。森林它就是保水的，它就是空中的一个大氧吧，它的整个的潮湿，它们就可以让兰花长在树上。所以能把兰花请回来再栽回树上，我认为我们园子已经造到一定境界了。兰花有很多基因密码，国外有一种说法叫 orchid fever， 这人都是发烧友。The video shows Joseph Margaret tending his orchids. And you take out the pollen. 嗯哼。And I take it out. Check. Now here's the pollen. 小灯花蕾。Put this back behind, where there's a special place, where it will stay inside. Okay, that's it. Now both will make seeds. 兰花是我们家的魂。先生为什么那么爱雨林？雨林里面什么东西那么吸引他？除了雨林里面的那种大美啊，最吸引他的一个物种就是兰花。这个兰花呢，就是他教我认识的第一个东西，然后我才知道兰花原来有这么多，世界上有几万种，我的妈呀，这个兰花真的是不得了的一个家庭，所以，我完完全全就把它带进去了。Eventually, Li Mingguo resigned from her job and moved permanently to Mekong Hill Garden. She'd been used to a fast-paced life.But now she was happy just quietly gazing at the flowers and letting nature dictate the pace of her life. I'm very tired, I don't have any 作息时间的约束。
啊，但是先生是个早起早睡的人，他差不多整整给我讲了一年的故事，每天晚上让我入睡，开始总是 Once upon a time， 最后一句总是 They live happily forever after， 我觉得像念咒语一样的给我念睡着了。而且他讲故事太神奇了，他就天下最会讲故事的丈夫，每天不同，但他那种 melody 全原创，他连一个桌子和一个板凳从不同的地方出发，很累， mountain after mountain， day and night， moon and star， 反正就是那种你会觉得很无厘头，但你会觉得很可爱，然后就你就好像整个身心被他调试了，就是重新扭了一下那个铃摆啊，那钟摆就被他就给放慢了。In 2001, the couple's first daughter, Linda, was born. A second daughter, Vanda, followed 2 years later. The two girls would spend their childhood among the plants in the rainforest. All this time, Josef was harboring a dream. He wanted to open a nature reserve. First, he decided to come up with a name.先生在思考这个名字，他就问我明果，这个种子在中文里面怎么去讲呢？我就用子啊，因为一般的话就是儿子那个子，就是没有米的那个子呢，就比较宽泛。那我说有个小小的种子呢，就要加个米啊，这小种子。他说这个种子就是生根发芽，有念力给他，这个种子是不得了的，我们就把它定成 Seed of Heaven， 来自净土的种子，创造天堂之美。 The seeds they had planted in Mekong Hill Garden were now developing into plants. But Josef still wasn't satisfied. He felt the 3 acres of land wasn't nearly enough to realize his dream of creating a rainforest. 一定要有体量，就像一个模块，你太小了都不成立的。那个时候我们去老班章的时候呢，一路上就看到大家还沿用传统的这个刀耕火种的习惯，喜欢在旱季烧火烧山。那先生就说这个地不能再烧了，他就说我们就把这一块地跟村里要来重建雨林。那个雨林的这个性质应该叫热带山地雨林，那个地方的物种也是和热带沟谷雨林有一些差别，但是也是非常丰富的。然后他给我讲了一下那个意义，我说好吧，我去找老村长，我问问他。我头天问，第二天老村长就打电话说，明果，我们决定了，我们给你哪一块地。啊，我说好吧，我们第二天又开车上去了，然后一看那片，喏，从这里到那片山，一数一二三四五六。就好大哟，就是我感觉就是无边无际的那个山峦哈。最让我就是觉得拿不定主意的是那个山就是焦的黄的。我就问先生你确定吗，他说没事，开始就好。 It's 6 square kilometers from this corner all the way to that corner. That's enough work for a lifetime or two.The Tianzi Biological Diversity Reserve was established in 2007. On land rented from the local villagers, they set about creating a tropical rainforest. On January the 26th, 2010,When Mingguo was away from home, tragedy struck. Josef was working on a paper about the rainforest when he suffered a stroke. He died before his wife could return home. After 10 years of marriage, she was robbed of the opportunity to bid farewell to her husband. There are some moments that feel very difficult.甚至开着车就撞了山，那在这种状态底下，你突然间就会把你撞醒掉。当时你就说，最宝贝的还是生命，所以这个生命一定要好，才对得起逝去的生命。
每一个人都迟或早要经历生命的失去的这个事情，用另外的方式去怀想，用他喜欢的方式去纪念，这样就会在一起。如果这个园子因为他走就走了，那这辈子就是一个戛然，真正的戛然而止，真正的死。我不愿意要这种结局，所以我会做我们依旧在做的事，也不存在走出来。其实我认为我是更深的走进去了，更深的去理解这种延续的生命的这种关系，更大景别的去思考生命的终极问题，更释怀，更安定。Li Mingguo regularly drives into the hills to tend the plants.能够得到知己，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所以我求求你，别让我离开你。除了你，我不能看到一丝丝情意。In the 5 years since Yosef's death, the Tianzi Hills have undergone a silent transformation. The forest coverage has increased from 16% to 30%. 经历过这么多，这个山还是慢慢的有变化。土地整理了，树种一一的在增加，湿度渐渐的在增加。在那个山上，谈不上什么成就，但是看到种子发芽了就，反正就很开心。地涌金莲是云南特有种，它不高不矮，它像地里开出的，涌出来的莲花，所以叫地涌金莲，因为它的有千瓣莲花，每天都打开一瓣，它可以开三四个月。你看多好，它是边长种子边开花，它种子吸收的这个营养，你看这小蜜蜂它更不怕人了，然后它就不停的在授粉，它又不停的又长，它长到这么高，它就会有几百颗几。我觉得怕有几千颗种子，我没有数过全部把它包出来什么样子。然后这些种子里不是说每一颗自然它都会萌发的，你看这还有，它种子非常非常硬，它必须要经过一些特殊的极端的一些处理，它才会再长。这些都是自然的物种，就是本地的物种，他们回到这里他们非常开心。你看地涌金莲开的都疯了，就是这么大一朵一朵的，就是比你的头还大。我个人最有感情的植物就是天子金兰。天子金兰这个名称是先生取的，因为这个花本身是金色的，它就像有金色的能量一样，但它的学名是鼓槌石斛。它的花茎非常像个小棒槌，老百姓曾经把它栽在房头上，曾经和它的关系很近。所有的兰花因为原生境的丧失都已经变得濒危，大部分的热带兰花它都必须依附在一棵主树上，因为树皮就跟人的皮肤一样的，它上面其实这些东西都是很好的一个就像一个防晒霜啊或者涂抹的一个东西。你们仔细看，这个树是被烧过的，很多这都是就是天子这个保护区的很多树都曾经被山火伤害过，所以它的表面你看这是焦的，所以这个兰花长得有点艰难。但是我们也是，哎，你看这个花就是开了的，在这个野杨梅树上，野杨梅是非常好的，这个叫做我们叫主人，就在这个提供这个兰花的房子的。那这个是白柱万代兰，它的那个柱头是白色的，所以叫白柱万代兰。Throughout a succession of triumphs and failures, Li Mingguo has stuck to her task of restoring the rainforest. 我每年都有成功，就愈合新的物种，特别是老沈来了以后呢，他在这方面非常有心得。因为有的种子我们把它就是愈不出来，
但是老沈呢，就是一个我们就是一起的吧，我们询问专家也好，自己摸索也好，我们一个又一个的物种就是能够育出来，这就是一个要时间，还有一个就是对我们的一个奖赏。这个水把它用水把它冲洗，要晒，要浸泡，主要是活水，那个死水就不行，它不发芽。62-year-old Mr. Shen is a native of Sichuan Province, a former soldier and factory owner. He joined the Tianzi team 4 years ago. 我看见他也是麻烦，来帮帮他的忙嘛，搞这个林子。我们原先是一个月、两个月上了一次，我不干，我说那样没意思，要住就住在这里噻哈，天天跟这些树一起成长不好。原先也喜欢自己搞一些。然后一到这呢，就比较怎么呢？就喜欢这个地方嘛。哎呀，也不管什么嘛，跟植物打交道就好嘛，比跟人打交道好嘛。我们量了尺寸的，包括还那些小苗啊，每年长多少都有，都有记录的。湿度，这是温度，这是时间。嗯，湿度。每天三次，早晨6点钟的温度、湿度，中午、下午我们都记录，就是没有测风向。都记录几年了，不寂寞。这里又没有雾霾，又没有什么，又没有其他噪音，清清静静的多好呢。今天话也说的少，原先我一个人一个礼拜没说一句话，准备终身在这待了。A significant problem they face is that the local people tend to regard those areas where they have not yet planted saplings as wasteland.想把这个地方标明这是天子保护区的地界，严禁用火，严禁采集，严禁捕猎，严禁放牛。你看到这一块地啊，一直到那边，你看那树本来长得都非常好了，所以这块地的整个的地界线呢，我们除了把防火道挖出来之外呢，我们没有做任何的就是种植。那可能老百姓呢，有一些喜欢放牛的老百姓，一些村子，他们现在还有一些牛群，他们这种古老的这种牧放牧方式，就是一把山火烧完了以后呢，这就很简单的就变成了草场，因为你不烧火，它就草就不长，不长嫩草，那个牛就长不好。现在我们看见了长的这个蕨苔啊，刚刚长出来的，啊，它这个长多了以后，它土质就会变成非常酸性的一种土壤，就。非常不好，它土质的这个质量就会下降的很快。然后现在这个是茅草，它烧的越多，这个茅草长得越快，因为茅草是非常喜光性的，没有阴蔽，它这个就疯长就很快。还包括益生植物，就是外面的这个侵略种啊，还有这些蕨苔、茅草就覆盖了整个山峦。你要治这个草是非常非常难的，你要再在这个草丛里面要栽一棵树，让它长好。那花好多年好多年的功夫，今天我们栽的那个树你看见了，底下全是茅草根儿，这么深，就等林子起来了，茅草才会这样子慢慢下去。所以我们在草和树中间要找一个关系。我们的这个天子这个地界上头，好像每块地都在烈火中永生，就是烈火中涅槃出来一样。我还是很有信心的，我觉得我已经经历过了嘛，我觉得一把火，不是把什么都会烧掉的，只要人在就行。李明国 remembers one day when she and her husband were sitting together on a patch of scorched land. He told her, "Some plants will always survive, however bad the fire, but not all species have such strength. We must help those fragile species that are on the verge of extinction to live."我感恩他，好像他的爱被外化成了这个自然系统，我可以在这里头营养我自己了。She gains even greater strength from another source, her children. 孩子让我更坚定嘛。你知道吗？很多人说 Linda Wanda 要感谢有这样的父母，其实作为父母的，我们非常感恩琳达和婉达，因为孩子的爱让我无畏了嘛，因为孩子爱爸爸做的事情，孩子爱再造营，当父母的我要让他们开心，让他们幸福，不就做他们喜欢的东西吗？ Her children understand how much work Li Mingguo has put into restoring the rainforest.
一边要挣钱，一边又要种树，然后每年春天还得把树苗往山上运，然后还得雇村民，然后来一起种。琳达说了一句话，说妈妈，我挣的钱98%要用来再造雨林。我当时一听就懵了，比他妈妈怨还大。The restoration of the rainforest requires long-term investment. Under pressure to make some money, Li Mingguo and her team started developing commercial products based on the plants that they were growing. I build forests但再造雨林，你不去管它，这个雨林给人已经供养很多了，清洁的空气，清洁的水源，它就是人类的基因库。世界上80%几的药材就是热带雨林里面的，应该多了解雨林里的这种繁复的美和它里面的财富。这个财富，就是像我们今天说的，要把它做成衍生品，把里面的花果叶景，就是我们觉得只有造它，你才可以使用它。我们把这个供养给人，人要反过来要供养雨林，这是一个互相致敬的一个关系，这是互相营养的一个关系。把关系处理好，这是最大的环保。你知道种子是结出来干什么，花是干什么的？然后这个树成长，它为什么会有一些果子长得肉嘟嘟的啊？它就要吸引灵长类动物、哺乳动物去吃它。为什么菠萝蜜长成那样？为什么那么香？花为什么那么美？它是等待你去使用它的。一切是个度，千万别以为你造了它，你供着它 ，no， 你最好是来用我。你只有传播，这个物种才能光大。He Xie is Tianzi's chief designer of commercial products. A former auto engineer, he joined Tianzi 4 years ago. 我现在都不习惯回到都市。这是一个很有意义的事情，然后这是一个非常有希望的事情。一般意义的环保组织，它其实就是在特定的土地上面种出一块森林，那样是有用的。但是那样的作用，它是在特定区域内。我们希望改变整个老百姓他的生产的方式。就比方说拿我们的天子金兰来做比方，在以前天子金兰可能就是一个兰花在附身在树上的，但它可能对它只是很漂亮。让村民看见哦，这个很漂亮，但是我想这块地我想种橡胶的，我们就砍掉了，因为橡胶可以带给他收益。但是当我们把天子金兰做成一个产品，那这个产品它就可以，农民可以从这个产品里面得到收益。当这个收益超过橡胶给他的收益的时候，他就不会再去砍树种橡胶了，他可能保留这块森林，然后在森林里面采摘这个天子金兰，这种可持续的采集农业才是真正对这个雨林最好的一个生产方式。因为橡胶也不是本地的物种，我们开发的产品全都是基于本地的物种，野生的物种。 The range of products they now turn out includes tea, skincare products and perfume.做产品，你把这个桥搭通了，让所有人都来做这个事情，这比我们自己做这个事情更可复制性，又更有规模，又对整大环境才会产生影响。我希望将来有一天，天子山如果能够出现个好的景观、好的产出，市场是敞开的嘛。我们希望越来越多的村民和其他的跟土地打交道的人尊重这块土地上原有的生命，然后再把这些生命的价值展现给世人，这就是我们的愿望。